Hello，小伙伴们，今天来作死挑战一把纯新手第一次组装客制化键盘，顺便呢想把这个全程也记录下来，跟你们分享一下，我觉得应该是蛮好玩的。我买了一把应该算是最入门的吧，整个键盘套件1000多一点点，好像有点沉呢。这个应该就是我刚刚接触跟了解的这个叫沉浸定位板，是不是 ？F24 结构，是吧？的确还挺帅的。这个应该是电路板。客服还跟我说，新手建议不要装，有难度。就不信，这有啥难度？这是个啥呀？弹幕上可以跟我科普一下吗？应该是你们所说的声音包，对不对？一整套的，这个应该就是这个壳吧。我选的是一个黑色的，觉得还是蛮酷的。这里镶了一条玫瑰金的腰线，后面是这样子的。这是一条线，这是卫星轴，这是应该是配件，也是一些配件吧。用户手册，终于有用户手册，跟着它好好看一下。没有教新手怎么装的吗？大傻傻写的真傻，就不信这有啥难？果然客服说的没错，新手是有一定难度的。怎么装？怎么装？怎么装？客服还是很贴心的，给我发了一个 B 站的安装视频，我来看一下。先要拿出这些配件，原来要先打开，拿下来。还好我预先准备了一整套的螺丝刀。哎呀，好不容易煮完了，结果少了一堆的轴体，真的是大意了。我下单的时候根本就没有看内盒里面有几颗，现在又仓促的下单，估计又要等好几天才能把它拼完了。残念啊！不过整个键盘我觉得还是蛮好看的嘛。下面的这个应该算是一块名牌吧，不知道是不是黄铜的，反正这个铝坨坨是有点沉的。然后键帽呢，我选的是这个马尔斯绿，这个还是蛮帅气的，配合这个黑色的面板以及这条玫瑰金的腰线，还是有点感觉。组键盘还真的是有点成就感，感觉有点上头，是不是接下去会这个坑越入越深呢？不管怎么说，先等我这第一把处女座拼完了再说其他的吧。现在就期待这个轴体快来。然后我买了一个跟现在这个轴体不一样的，换了一种轴体，我不知道到时候这个声音会是一种什么样很神奇的化学反应或者组合，跟我一起来期待一下。2000 years later， 哎，时间过去了3天了，我这件衣服换了，重新又穿上，这个轴体才到。这次呢，我买了2盒加达龙的，一个是双弹弹簧，一个是单弹弹簧，一个是茶轴，一个是银轴。我很期待它这种组合是一个什么样的化学反应。终于让我给组完了。话不多说，先来感受一下它码字的声音到底如何吧。
OK， 那不知道刚才的那个马自身，你能够给他打几分呢？我来说说自己的一个纯新手的心路历程吧。在你完全没有了解过如何去组一把机械键盘或者说客制化键盘的时候，我还是建议你真的不要轻易去尝试。还有呢，就是你需要有一定的探索精神，或者说有相对比较强的动手能力，因为有很多时候它往往会出现一些你想象不到的问题。不过呢，如果屏幕前的各位玩过乐高或者喜欢搭积木的话，组一把键盘应该不是什么难事。最重要的，我觉得就是当一个新手开始自己组或者客制化键盘的时候，就证明你已经掉入一个更大的坑了。这个坑呢，里面有无穷无尽的好东西，也有很多新鲜的玩意儿，当然还是要以自己的能力和你的钱包来量力而行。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那这期视频真的有点长，花的我的时间精力也有点多，这里求一波3连应该不过分吧？那关于这把键盘或者说新手组键盘，你有什么问题或者说疑惑，可以在底下留言或者私信我，我们可以来交流一下。当然这个视频如果对你也想开启一个纯新手的客制化键盘之路有一丢丢的帮助的话，记得也帮我转发出去，给更多的小伙伴看到，因为你们的支持依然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我是阿凯，我们下个好物分享再见，拜拜。